画完了夏天的美景，大家对于另外三首诗究竟该如何画呢？是不是已经跃跃欲试了呢？别急哦，先让我们来欣赏一下其他小朋友的作品吧。这是绝句，两个黄鹂鸣翠柳，一行白鹭上青天，窗含西陵千秋雪，门泊东吴万里船。这是山行，远上寒山石径斜，白云深处有人家，停车坐爱枫林晚，霜叶红于二月花。这是江雪，千山鸟飞绝，万径人踪灭，孤舟蓑笠温，独钓寒江雪。既然大家早就迫不及待了，那就让我们拿起画笔，选择一首诗歌，画出你对诗歌的理解以及想象中的美丽景色吧。